也没有到啦，也没有到啦。像你们现在戴口罩，我也还蛮想戴口罩。上次不小心有听到人咳一下，再跟我想说，不知道这个时候会不会好，为了避免用更多的酒精害了我！你看，这不是，因为大家就才刚抢口罩之后，就开始抢那个卫生纸了。然后想到卫生纸，其实家里也没了，那不如也一起买几条吧。然后那个2条，我这边买2条，没那么多了，但是觉得也不用那么恐慌。然后去到大卖场，哇，其实幸运的是他们才刚补货，而且还蛮多的，要不然其他地方都已经说限制一人2条吗？还是3条？我忘记了。那是幸运的，买回来发现也没有什么特别需要用。那现在有减少出去用餐？有啊，减少出去，本来就很少出去用餐了。叫外卖吗？对，也会叫外卖，但外卖也是还蛮危险的、对不对？有一点点呐、对，但是还是会叫外卖。那至少因为在家里煮饭，会比较多，但难免你煮饭，你东西开始越来越少，还是要出去啊，所以有点两难呐、如果到时候是很严重的时候，这样不知道该怎么评估或者该怎么做才是正确，所以就说干粮最实际。所以你真的有买干粮？有啊，准备啊。那你买了哪些干粮？就是Doritos 啊，那个就是那种垃圾食物啊。泡面一定有啊，泡面一大堆了，不管是什么品牌都一大堆。对你有到防疫很神经质的程度？也没有到啊，你买什么或者跟人家店员有接触的话，那你像这个，我买那个干粮啊，还是要喷酒精啊。就是你不知道他接触到多少人才能到你的手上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是会的，还是会小心。对啊，现在想，对，蛮小心的。对。外卖还没到这个程度，外卖就打开来然后赶快吃了。对。因为外卖是从算了，不要想那么多了，不要想那么多，就不会那么痛苦。我觉得没有啊，有颜色的要在外面。有颜色在外面，是吧？是。对啊，颜色在外面。那它的那个袋子呢？好，为了避免用更多的酒精害了我！你看，这不是什么不是？因为它这个用太久了。我今天才用的，早上